下面就是为什么有这个特性，解释了。对于这个问题呢，我们就要学一些基本的半导体物理里面基本的知识，这些知识对后面学习三极管也是有用的。比较简单啊，根据半这个物体导电能力来区分，我们可以分成导体、绝缘体、半导体。哎，在物理电学里面都学过，不用多说了。那么半导体材料大概用的什么材料呢？这三种现在用的最多的，硅、锗、砷化镓，这是个化合物，这两个都是这个纯粹的单纯的这个元素。当然现在这个硅是最多的了，锗反而少一些啊，锗少一些。硅和锗在元素周期表里面，它们所处的这个位置是几价元素？四价的吧？哎，注意它是四价元素啊，硅和锗都是四价。那也说这个是它的一个立体结构，这个晶体呢中间是一个原子核，这外面这四个呢是最外层电子啊，注意是最外层电子，因为它的层数不一定是只有一层。最外层四个电子就是四价元素，中间原子核。我们一般在电子技术里面讨论它的时候不用立体图，都用平面的啊，这就是它的一个平面。这是一个原子硅原子四价的，最外层四个电子，中间这也是一个原子核啊，当然其他的那些其他层的那些电子呢都统一的都包含在这里面。晶体结构就是这样的，画成平面的，实际上它是一个立体的。四价元素它的晶体结构这里面形成的是共价键，因为它不属于金属。大家知道金属它里面有很多的自由电子，对吧？最外层电子都可以自由移动到处跑的。那绝缘体呢？绝缘体的结构又是非常稳定的，最外层的电子跑不出来的，没有导电能力。而半导体的材料它的结构是不稳定的，相邻四个原子形成四个共价键，而共价键的稳定性大家都知道，化学里面学过，对吧？它不是很稳定，而且这个共价键它什么时候会被这个电子会从共价键里面跑出来，受什么因素影响最大？什么？温度，环境温度，对吧？你环境温度变得高了以后，这个材料接受了这个相当于是接受能量，那这个自由电子呢它可能有更多的这种能量动能，它就会挣脱它的束缚跑出来。当环境温度变低了以后呢，可能就少了。就好，这是硅原子、锗原子它的这个晶体模型啊，形成的共价键。那么这里面呢有一些概念我们要注意啊。第一个，本增半导体出来个新名词，大家听说过没有？它实际上就是化学成分纯净的半导体，但是我们给它一个名词，新名词叫做本增半导体。第二，控穴，听过没有？听说过没有？听说过。那控穴是什么东西？哎，共价键中的一个空位啊，它不是一个实际存在的粒子。我们知道电子它是实际存在的一个粒子，对吧？或者叫做载流子，它带着电荷可以到处跑，所以称为载流子。空穴呢，它是共价键中的一个空位，它是一个位置啊。但是我们在电子技术里面就把空穴看成是一个载流子，它也带着电荷，也可以移动，必须这两个特性具备了才称为载流子啊。它可以带着电荷，然后又可以移动，才叫载流子。但是这个空穴你怎么理解它是带电呢？
实际上它是电子跑出来以后留个空位，这空位出现以后，就像这个工价键这里的电就不平衡了吧？不平衡，这等效的看作是一个带了个正电荷吧？所以这个空穴带电呢，实际上是这个含义，啊，这个含义，它是带了一个正电荷，它跑出来。跑出一个自由电子，这空穴里面留个空位，这个空位上缺了一个负电荷，缺了负电荷就等效看作它是出现了一个正电荷，那么就是带电荷了。还有一个特性，你要把空穴能够看作是一个载流子，还必须可以移动啊。那空穴怎么移动呢？怎么移动呢？空穴的运动是靠相邻共价键中的价电子依次填充空穴实现。这里有一个新的词叫做价电子，这个价电子和自由电子是不是一回事？不是，价电子是指在共价键里面那个电子没有跑出来的，而自由电子是跑出来的，这是两个概念啊。那么空穴实际上是反映的是这个价电子的移动。那我们看看这个移动的理解比较容易啊，我们看有一个动画可以大家看一看，这个地方有一个空穴，这个价电子从这里跑填到这里来了，空穴相当于移到这里来，这个价电子又从填到这里来，空穴跑这里来，啊，这就是空穴移动。实际上它的这个带电和它的移动是反映共价键中那个电子的情况。除了共价键里面这个电子移动，还有什么载流子在外面可以到处跑的？对，自由电子。也就是说这个半导体实际上在常温下它一定会有挣脱束缚的自由电子，挣脱共价键束缚的自由电子，变成自由电子它可以到处跑，这一定是载流子。同时原来在共价键中的价电子也有可能产生移动，但是这种移动呢，它不是出来变成自由电子了，它是跑出去填充了别人的空穴，它填到这个空穴里面来的，空穴跑这儿来了，然后另外一个地方的价电子又填充到这里来，它又跑过去了。所以这就是两种运动啊。那实际上呢，我们说从这个描述里面可以看出来，真的它在里面移动的载流子本质上是什么？是不是全是电子啊？啊，一种是自由电子出去了，还有一种呢在共价键里面的电子它也产生移动，是吧？实际上是描述的这个啊，但是我们把它描述成空穴以后再分析它就容易了，更方便。自由电子和空穴它是成对出现，因为共价键里面一个电子跑出来变成自由电子，所以才出现空穴吧，所以这种状态一定是成对出现，自由电子空穴成对出现。当然反过来有可能这个自由电子最后又回到空穴里面去了吧，当它回到空穴里去，这自由电子消失了，空穴也消失了，是不是啊？那么这种现象我们就称它为复合，自由电子和空穴复合了。好，这是我们说的半导体器件内部的这种状态啊。自由电子和空穴产生主要是随机热振动，是吧？外部给的它一些能量。当然我们想一下，如果这个半导体处于一个绝对零度的状态下面，就是 K 是温度等于零度的情况下面，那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就变成绝缘体了吧，没有导电的载流子了，是吧？没有出来。好，下面我们看一下，接着的知识，杂质。刚才是讲的本征，现在讲杂质。实际使用的半导体都不是纯净的半导体，都是加入杂质以后的半导体。加杂质一般加两种，
一种是三价的杂质元素，一种是五价杂质元素，加这两种杂质元素使得半导体发生了变化，加五价杂质元素给它起了名叫 N 型半导体，加三价杂质元素这种半导体称为 P 型半导体。那么 N 和 P 到底什么意思呢？我们待会儿再说啊，反正先说这个N 型半导体和 P 型半导体，它们就是加不同杂质元素了。先说说这个 N 型，加什么呢？加五价的杂质元素。大家看这个图，原本这里是一个四价元素，一个硅原子，硅原子最外层四个电子跟相邻四个原子构成了一个共价键，是吧？共价键。那么现在把它换出来了，把这个四价的这个原子呢换掉了，换成一个五价元素的原子。这个五价元素原子放在这里面，它周围只有四个和它相邻的硅原子，那它形成共价键是不是只需要四个电子啊？但是实际上它最外层有五个电子啊。那么除了这四个电子形成四个共价键以外，是不是多一个电子出来，多出这个电子就变成自由电子了啊，就变成自由电子。大家看看这个时候多出的载流子还是不是像刚才那样成对出现？不是了啊，它只多出自由电子，没有多出空穴来。所以加了五价杂质元素就会产生更多的自由电子，产生了更多的自由电子，在这个半导体器件里面，这个半导体材料里面，它的多数载流子就是自由电子了。它和空穴啊，自由电子和空穴就不平衡了，空穴数量会少一些，自由电子数量会多一些，而且这个自由电子的浓度和什么直接有关系？加杂质浓度有关吧？你杂质浓度越高，它的自由电子数量就越多，啊，这个浓度就越高。少数载流子就空穴，这个时候少数载流子空穴是不是还是那个本征激发出来，就是热激发等等这些激发出来的？这些空穴，不是掺杂，对吧？这是加入杂质以后产生很多自由电子，这里有空穴，空穴的数量少，它是我们称为本征激发。本征激发是自由电子空穴对成对出现啊，成对出现。当然我们说你这里的自由电子除了加杂质产生的自由电子以外，是不是也有本征激发的自由电子？哎，也有啊，也有，这两种都有。好，那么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个名称，就是说你加杂质以后，这个五价的杂质原子给它一个名称叫做湿阻杂质，它提供出电子了，对吧？施舍出来了，所以称为湿阻啊。特别要注意的倒不是这个名字，特别要注意的是这个正离子。这个五价的原子进去以后，最外层五个电子，四个变成形成共价键，还有一个变成自由电子，变成自由电子它很容易就跑掉了吧。当它一跑掉以后变成自由电子，整个这个原子它所呈现出来的带电极性变成什么？正一的，对吧？就相当于是一个正离子。正离子带电荷了，但是离子它能不能够移动？不能。注意，这就是它和载流子的差别啊。我们说载流子它是带电荷，但是它可以到处移动，但是离子呢它是带电荷不能移动啊，不能移动。注意这个差别，这里是有一个正离子。好， N 型半导体为什么叫 N 型半导体？ N 是什么？负电荷 negative， 这里指什么？对，指载流子的浓度的这个多数载流子特性。多数载流子是带负电荷的自由电子，对吧？带负电荷自由电子。来问大家一个问题啊，这个半导体加入杂质以后，它那个电，它的电特性还是不是中性？是的吧？哎，不要搞错了，我说加杂质以后变成带负电荷的这个材料了，不是啊，还是电中性的。好，接下来看看 P 型。 P 型这正好反过来了，有了 N 型的概念再讲 P 型就很容易了。加三价的，加三价以后呢，你看啊，最外层三个电子形成共价键需要四个，还缺一个，
是不是就出现个空穴？出现一个空穴，旁边的价电子有可能就填充进来了。旁边价电子一旦填充进来，整个这个原子呈现了一个带电极性，是带什么电？正电还是负电？带负电了，就变成一个负离子了，对吧？刚才那个是正离子，这是负离子。同时呢，它又多出一个空穴来，对吧？因为它少最外层少一个电子，所以就多空穴了。你看，加三价的就多空穴出来，加五价的这个杂质原子呢就多自由电子出来，所以这个叫做 P 型半导体，多数载流子是空穴，带正电荷的 positive 啊，带正电荷的多数载流子，自由电子就是少数载流子。然后呢，这里的名称这负离子，哎，这个就变成了受阻杂质了，就不是失阻，受阻，它要接收别人的电子，是吧？要接收别人电子。杂质半导体和本征半导体，除了刚才我们描述的这个载流子的极性不同，就是有多数有少数的这个差别以外，我们从导电性上面再看一看。下面给了一组数据，是一个典型数据啊，不是所有数据都是这样的。常温下本征半导体没有加任何杂质的，它的 N 表示自由电子， P 表示空穴，自由电子和空穴的浓度是这个，每立方厘米有这么多个，这是本征的，因为它是成对出现的嘛，对吧？再看一看加入杂质以后 N 型半导体， N 型半导体加几价的杂质元素？五价，多出的是什么？自由电子。我们只把自由电子的数量浓度列了一下，每立方厘米五乘十的十六次方，比它多多少？我们不看前面的这个数字，这个倍数多少？十的五次方，六次方，六次方，100万倍，100万倍啊，浓度差别。再看看这个本征硅原子浓度，10^22，比它又多100万倍吧？你从这三个数据上面能够获得什么信息啊？知道什么？告诉我们什么？第一，加杂质以后，它的导电能力是不是非常大的增加？100万倍啊，这浓度，载流子浓度100万倍增加，所以导电性会大大的提高。本征半导体导电不好，加杂质以后导电就好了。再看这个数据给了以后会有什么样的概念？它是不是还是一个半导体啊？不像金属，对吧？金属它的自由电子比它原子数量要大的很多，但是这里导电的载流子比硅原子的数量还是要少啊。就是这几个概念，实际上这几个数据告诉我们这样的一些信息。好，今天我们就到这里，下节课呢我们再接着说后面的。上节课我们开始进入微观世界啊，来看一看半导体器件它里面这个材料的情况，它的导电性能。我们上节课呢曾经说过，二极管这个器件之前大家都接触过，或者是至少学到过一些。那么我们说到二极管它有三个最基本的特性，还记不记得这三个特性是什么？第一个，单向导电性；第二个，反向击穿；第三个，电容效应。啊，二极管的这三个特性我们经常会用到，或者说在使用器件的时候，你在分析电路的时候，你要注意这个问题，它有这样一些特性。好，这是我们之前说的二极管的特性。那么讲到半导体器件的一些基本知识的时候，我们说过半导体材料呢它应该是由四价的这个元素构成的，那么硅现在用的是最多的。然后半导体材料里面我们知道它的导电是通过什么实现的？是不是和导体里面那个自由电子是有类似的这样的载流子，对不对？它也有自由电子，对吧？除了自由电子以外还有一个我们对，还有空穴，这是金属导体里面我们没有提到过的
控穴啊，半导体材料里面导电。那么自由电子和控穴我们通常称为载流子，就是带电的可以移动的这种粒子是载流子。半导体器件它导电的这个机理呢，实际上就是通过这两种载流子实现的。纯净的我们或者说叫做本真半导体里面，自由电子和控穴是有什么样一个特点？应该浓度应该是相同的吧，因为它本真激发出来的自由电子和控穴是成对出现的，对吧？成对出现，这是本真半导体啊。那么真正我们做半导体器件的材料都要加入杂质，加杂质以后大家想一想，我们构成两种类型的半导体，一种是 N 型，一种是 P 型。那么 N 型半导体是加的几价的杂质元素？五价。多出的是什么？对，多出来的电子，然后这个电子呢很容易就变成自由电子。所以在杂质半导体里面，自由电子和控穴的浓度还相不相等？不相等，那就有区别了，这就是两种不同类型的。那加五价的杂质元素呢，它就会多出自由电子，那么也就构成了我们叫做 N 型的半导体。这个 N 型半导体大家要记住， N 型半导体它的多数载流子是什么？自由电子。反过来 P 型半导体加三价杂质元素多出的是什么？控穴。那么控穴的浓度要高于自由电子浓度，这是 P 型半导体特点。好，注意这两种浓度的差别啊，这两种浓度差别。那这是我们上节课曾经说到的，半导体的基本知识里面谈到。最后呢，我们曾经给大家一个典型的这个数字，就是本真半导体的自由电子控穴浓度以及加入杂质以后的 N 型半导体自由电子浓度，还有就是本真硅原子浓度，三个浓度的这个数量的差别。这个地方是一个一种典型的类型啊，不是所有的半导体都是这种浓度差别啊，因为这种差别是跟你的这个加入杂质浓度是有关系的，是吧？你的浓度高还是低，它这个最终的结果是不一样的啊，就这个它是不一样的。从这个三个数据里面，实际上我们就得到了这样一些信息：一个，加杂质，它的导电能力会显著提高，对吧？因为它比本真的浓度要高到100万倍。同时呢，我们也知道它的本真硅原子的浓度还是比载流子浓度还是要高很多。这里呢给的是也是100万倍，那实际上还是表明这个材料仍然是半导体，是吧？仍然是半导体。好，接下来我们今天呢再往下讲。下面呢，我们就会讲到 PN 结的问题。那么在讲 PN 结之前，我们先说两个运动。半导体器件内部有两种运动形式，就是载流子啊，载流子在电场力的作用下面引起载流子的这种运动称为漂移运动啊。后面我们描述 PN 结形成以及 PN 结的工作原理的时候，经常会提到这个载流子的漂移啊，还有接下来的一个扩散，两种运动形式啊。扩散运动是由载流子浓度差引起的载流子运动，注意这两种运动它产生的这个原因不一样，一种是在电场力作用下面产生的这种运动，我们称它为漂移，然后由于浓度差引起的这种运动，我们称它为扩散。这个扩散的这个概念可能不仅在这里我们接触过，之前我们比如说学化学应该接触过这个词吧，你有两种不同的这个比如说液体啊，它倒在一起以后它会相互扩散，就是说一定是浓度高向浓度低的这个地方扩散，最后呢它是呈那个均匀分布，是吧？它是这样一个情况。好，这两个概念啊，这两种运动我们清楚了以后，接下来就要说说 PN 结。 PN 结是怎么形成的？注意这个 PN 结为什么起这样一个名字，一看的应该知道，一个是 P 型材料，一个是 N 型材料。那么这两种类型的半导体放在一起，实际上这个交接面
附近呢，交界面附近就有可能出现一些变化。实际上这个平行节呢，就是指这两种类型半导体交界面附近的这个区域的这个变化情况，最后它形成了一个固定的一种结构形式。那么实际上呢，它在做这个平行节的时候，它并不是像我们想象的，我们先做一块这个P 型材料，然后再做一块 N 型材料，再把它和接触面的合在一起。实际上它是在同样的一块苯珍硅这个材料上面，在比如说在左边区域我们加入三价的杂质元素，这边就形成 P 型区了，对吧？然后在右侧那边呢，就加五价的杂质元素，那就形成了 N 型区了。这是形成这两个区域，那么这两个区域中间呢，肯定有一些这个交界面的这样一个问题。这个图形啊，大家要先看懂。首先这一横一个大圈表示什么呢？离子加三价杂质元素，它形成的离子应该是正离子还是负离子？ P 型材料多出的是载流子，是空穴，对吧？空穴是带正电荷的，那么离子它不能移动啊，那剩下的离子的那个位置应该是带负电荷，它才成电中性，对吧？所以这个小的空心圆圈表示空穴啊，这表示空穴，这是表示离子，那么这些离子都不能移动的，这些空穴是可以移动的啊。这是 P 型区的情况啊。当然我们这里仅仅描述了我们需要关注的这些这个内容，比如说带负电荷的离子和带正电荷的空穴，除了这以外，这里面还有什么？有苯珍硅原子吧，还有共价键，对吧？是这些呢，我们就没描述它，因为我们现在不关注这个问题啊。啊，这边一样的啊，这里还有一些少量的这种实心的黑点，这是什么东西？这是自由电子。这个自由电子是怎么产生的？掺杂还是苯珍激发？对，这里是少数载流子，苯珍激发啊。这边就是 N 型半导体， N 型半导体呢，正好离子呢就是正离子，然后它这些载流子，多数载流子就是自由电子啊，少数的这是空穴啊。好，这两个不同的区域，我们知道载流子它是可以自由移动的，那么这两个区域的载流子的特性呢不一样，这边多数的是空穴，浓度高，这边自由电子浓度高。那么你想想看，在这样一个区域，这个半导体材料里面，右侧这边自由电子浓度很高，左侧这边空穴浓度很高，那是不是会产生扩散运动？出现扩散运动，出现扩散运动，这些空穴就会向右侧移动，向浓度低的地方移动，右边这些自由电子呢也会向左侧移动，向浓度低的地方移动，就会产生这种移动。这种移动实际上在交界面附近呢可能会出现一种现象，大家想想会出现什么现象？这是空穴带正电荷，这是自由电子带负电荷，有可能这个自由电子就落到空穴里面去了吧？它一落入空穴，这个自由电子也不存在了，空穴也是不是也不存在，两者都消失了，那这就是复合了。在交界面附近就有可能出现这种复合现象，这里复合了以后，实际上出现的，注意这个离子，正电荷离子和负电荷离子，它旁边呢都没有相对的那种电荷了，比如说正电荷这边应该有负电荷跟它电中性嘛，现在这个负电荷的电子落到的空穴里面去，两者都消失了，那这边可能就剩下带负电荷的离子，这边剩下带正电荷的离子，这些离子能不能移动啊？不能。不能的话就说这边是正电荷，这边是负电荷，是不是形成电场了？对，接下来实际上就是形成电场，首先产生这种浓度差，引起这种扩散运动，扩散运动在交界面附近就有可能出现复合的这种现象，自由电子和空穴产生复合，复合就导致这个交界面附近的区域载流子呢消失了，消失了以后剩下的就是离子，但是这个离子又不能移动，右边呢是带正电荷的离子，左边带负电荷离子，
那就形成了电场。这个电场的方向大家也知道吧，应该是由正指向负，对吧？电场方向也就是说从右向左这个方向，这个指向下面大家看一看，电场它有电场力，对载流子是不是产生一个电场力作用？正电荷向再向右侧扩散的话，是不是会受到这个电场力的阻碍？同样的，左侧的自由电子再向右侧这个自由电子再向左侧扩散，是不是也会受到这个方向的电场力的阻碍？哎，这就是又产生了这样一个作用，就是说出现了电场，然后电场呢又阻碍这个多数载流子的这种继续的扩散。你看，一方面浓度差引起了扩散的运动，扩散运动导致交界面附近可能出现这种负荷，负荷了以后就出现电场，那么电场力呢又阻碍这种扩散的运动，实际上最后呢它就达到一种平衡，这种平衡称为动态平衡啊。当达到动态平衡以后呢，实际上这个交界面附近的这种变化已经基本上稳定了，那么形成的这种空间电荷区我们就称它为 PN 结啊，这就是 PN 结的概念。在刚才我们就从文字上描述了一下这个过程，大家可以想一下这个过程。当然你这个电场力的增强是因为这里载流子扩散运动在这个地方产生负荷的作用，使得电场力增强了。那么电场力增强呢，阻碍了多数载流子扩散，但是你反过来啊，对这里的少数载流子会有什么样的影响？电场力方向是这个方向啊，那这边的自由电子在这样一个电场力，在这个电场力的方向下面，它是不是会吸引呢？吸引的话，就在电场力作用下，这个少数载流子可能会向这边漂移，这种电场力作用下的运动就是漂移。同样这边的空穴也是这样，这边空穴呢在这个方向的电场力作用下面它也是产生漂移。好，下面呢我们就有一个动画呢可以演示一下这个过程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白色的是空穴，红色的自由电子。当然我们这里就把它绝对化一点啊，为了更清楚，就是它们正好全部都复合掉了。复合掉以后，这个区域里面剩下的负离子，这边区域里剩下正离子，就这样的话就形成一个电场。这个电场我们通常称为内电场，啊，电场的方向是从右指向左的这个方向。那么在这样一个电场这个方向作用下面，多数载流子继续的这扩散就受到阻碍了，是吧？多数载流子继续扩散受到阻碍。但是少数载流子，像这里面的自由电子和那边的空穴，这些少数载流子呢，它在这种电场力作用下面，它就会有漂移运动。最后，实际上这个空间电荷区就中间这个区域呢，基本上就稳定了，达到一种动态的平衡。那这个就叫做 PN 结，这就叫 PN 结。最后是实际上就是一种动态平衡啊，它不是说是就绝对的都没有运动了。好 ，PN 结形成的过程就是这样的。最后呢，这个区域我们就称为 PN 结。那它这 PN 结里面就有一个内电场，同时呢，这个地方还有一些其他的名称，待会再说。这里就把这个过程啊用文字描述了一下，首先是两个不同类型的区域，那么由于浓度差导致了这种扩散运动就使得这个杂质离子形成了空间电荷区，对吧？一边正电荷一边负电荷，这就空间电荷区形成了电场，在电场力作用下面就会使少数载流子这个漂移运动比较容易，而阻碍呢多数载流子的运动。那实际上最后呢就是形成了一种平衡啊，达到这种平衡状态。那这时候我们就说这个 PN 结已经形成了。好， PN 结的名称也比较多，是吧？它也是空间电荷区，也称为耗尽层，也称为空间电荷区。当然还有一个名称，这里没写啊，还有一个名称叫做室内区啊。实际上它就是说载流子从这个空间电荷区
过去的时候有一个电位的这种这个升高或者是降低啊，是的。P N 结实际上是半导体器件非常重要的一个核心的这样一个区域。P N 结有的时候我们可以不夸张的说，它是可以说是半导体器件的灵魂啊，就是说任何半导体器件都离不开 P N 结啊。我们后面会看到，包括讲到三极管的时候 BAT 也好 FET 也好，它里面都有 P N 结。二极管是比较典型的，比较简单的。那么二极管的单向导电性、反向击穿特性以及电容效应怎么出来的呢？为什么会有这样三个特性呢？实际上原因就是因为这个 P N 结啊。二极管和 P N 结是什么关系？就是这个关系。二极管内实际上就是一个 P N 结，其中 P 型区引出的电极就是阳极， N 型区引出的电极就是阴极。 P N 结特性决定了二极管特性。所以下面我们就要围绕这个 P N 结来说一说二极管的特性为什么表现出来这三个特性。那我们实际上从这个 P N 结上去理解它啊，P N 结上去理解它。